大家好，有没有人爱吃腐竹？现场去泡，用凉水泡来不及，热水泡呢，外边是浓的，芯儿是硬的。按我这样的方法去泡，随时想吃，几分钟立马就可以吃到嘴里。咱们将买回来的腐竹找一个大一点的容器，给它放进去，一次性呢可以多泡一些，吃好几顿是没问题的。腐竹要筋道，一定要用凉水去泡，给它多接点水，没过干腐竹。然后呢，给它泡上3到4个小时。泡好之后呢，可以看一下是软软的，还很筋道。这时候咱们拿出来一撮，这一撮呢，刚好就是1顿的量，稍稍的给它挤一下水分，从中间给它改一下刀，这样呢，利于装到袋子里边。将改好刀的这个腐竹给它装到这个保鲜袋里边。封好口，这样的水分不流失。然后呢，将所有的腐竹全部给它分装起来。我们一共分装了5份，也就是5顿的量。将分装好的腐竹呢，给它放到冰箱里边，给它整齐的放到冰箱里边。这样呢，给它冻起来。想吃的时候呢，就随时可以拿出1包来，放到凉水里边解冻3到5分钟就可以了。想吃段咱们切段，想吃斜丝儿可以切成斜丝儿，不管是炒着吃还是凉拌着吃都行。这样提前泡出来的腐竹呢，解冻之后一样的筋道好吃，最主要的是方便。大家再见。